离别时，全舰官兵依依不舍，在飞行甲板和码头整齐列队，向习主席敬礼，齐声高呼：“听党指挥，能打胜仗，作风优良。”福建舰是我国第1艘电磁弹射型航空母舰，也是我国第3艘航空母舰，舷号为18。2022年6月下水命名。福建舰由我国完全自主设计建造，其电磁弹射技术处于世界先进水平。中央和国家机关有关部门、军委机关有关部门、南部战区、海军、海南省以及航母建设单位的负责同志参加仪式。